这个是我在大概1990年左右吧，参加一个世界太极健身大会，遇到这个王培生，当时他在教人推手，所以我也跟着去推。那么他刚才说就是单推手，就是放松。我当时就说，我如果这推的时候人家用劲儿怎么办？我稍微用劲儿，结果我就这样。那么这已经30年了。一直没有想明我怎么是这样，因为当时是毫无感觉。那么把那个王培生也给气坏了，好像这个我怎么去用劲儿啊？那么这前几天我们研究出来啊，就是说这个推手当中，如果对方来的时候我们画，只是这样画就画开了啊，但是我们要连着他走呢，就是要往他身上对这样的使他产生一个翻转。那么他啊，然后配合一下啊，我们就先这么推啊，先放松推，没断推啊，然后过来他一使劲儿啊，他就没来了。这个手要粘住，对，没粘住，好，一使劲儿，对，因为你这个老腰那个翻不下来，你的腰。来，你来打我哈，我给你。好，我这么一使劲儿，你这么一翻，啊，像这样，这样你就有了。所以就是说这个动作很慢的演示呢，就是说对方劲儿来，我们一般就这么换回走，啊，又推回去了。但是当时我想这也是猜想了。不见得真，但我觉得也只有这一种可能性。比如对方劲儿来了，我这么画是一方面哈、啊，画完了之后呢，我要返回去了。啊，这样对，就是大概还原一下当时的情景。